世界万象台，拢伫咱台湾新眼界。观众朋友，大家晚安，大家好，我是主持人吴平仁。国民党在立法院提出了3个特别条例，讲10年之内要甲上调这3项拢甲处理煞。讲到后山介歹命，定定天灾地变苦心情，尤其艰苦拍票嘛甲无喙烂，但是敢着一摆限令10年规条开落去拼，咱今日专家来好好讨论。首先紹介現場的來賓，頭一位逢甲大學智慧與物流中心副主任鍾惠如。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第二位消基會交通委員會召集人李克聰。大家好。第三位新民兩岸協會理事長吳清良。大家好。第四位政大國關中心研究員蔡正嘉。主持人、各位觀眾，大家好。那麼首先，咱來關心到底立法院這站是咧務什麼？5月13日迄個下晡，針對着準總統賴清德國情報告等案，朝野協商經過了3點半鐘，才勉強敲出了初步的共識。但是關於着國民黨黨團總召布坤基提出了華東快以及環島高鐵等等的案件，無法度討論。那麼今仔日立法院長韓國瑜裁定，佮交付着黨團協商。同意不同意？當然，這個很重要。立法院朝野協商進入深水區13下晡討論，邀請準總統賴清德國情報告，閣再引起激烈攻防。因為朝野對於什麼時陣邀請形式是綜合答覆，還是統問統答討論一直無共識。立委也邀請表達希望符合憲法，和院長韓國瑜起一個化休困。你現在不要再把它勾起來，你勾起來把問題搞複雜了嘛。講了半天，他們說講頭然後他講。車輪戰發言最後才達成共識，朝野初步同意總統國情報告了後，由民眾黨2個、民進黨甲國民黨各9個立委代表，每一個發言6分鐘。但是其他的細節愛等拜時才個討論。未來總統至本院進行國情報告時，於總統國情報告後，由本院各黨團推派代表發言。議庭內另外2案，國民黨團總召布坤基提出華東快環島高鐵建設特別條例草案無法度討論，因為草案已經過1個月冷凍期，南北黨團已經表明表決會最定合作。超過60%的聲音希望國家做的一個最基本的交通平權、生命無價，全力的來推動。台灣民眾黨黨團所提出來的修正動議，是希望用一般的公務預算逐年的來編列，而不要用特別預算。不過，民進黨團質疑相關草案超過1條有違反憲法的顧慮，放掉那是南北聯合硬要過關，要申請釋憲。他沒有交通評估，沒有財務試算，居然可以用這種神速的速度來強行碾壓。所有的交通建設已經要做可行性評估，政黨呢，都要了解這個民主憲政的規則。特別下一名院長陳建仁呼籲國會應該遵守民主憲政的原則來推測華東建設。另外，傳出立委要促請行政院提復議案，吳思瑤講這是行政院的權限，要尊重未來新院長的決定。記者綜合報道。那首先呢，咱來看到底這3個案是多3個案，他在新聞大內面吼，因為包山包海吼，無講啊細節。你來看，頭一個是華東快速公路建設特別條例，啥人叫做特別條例？就是講我這包，你就一年要甲我框落來，吼，你無迄個逐年來編呢，你今仔日你就要甲我穩準，我就來甲印這個偌濟錢。大家來看，2500億，哦，計劃路線174公里，那麼上無會經過11個這個原住民的部落，而且還有特別景觀區啊。這因提出的這條例的時陣，敢有做啥物可行性的評估？無，這頭一個吼，這我唔是咧講好啊歹吼，我講一個事實咯，大家聽。另外第2個。環島高速鐵路的建設條例特別條例吼，上條，啊，佫唔知影幾條，敢若知影就上條吼，
唔知影偌侪钱，反正你就甲我骗，而且我10年之内你要甲执行完毕。主管机关的机关是国发会，然后高铁由宜兰站延伸到花莲台东，而且接着屏东县的6地处，建设完成袂当超过10档啦。我讲一个趣味的，咱哦高铁要沿到屏东，即摆评估要17档，吼，干那即十啊，干那迄个毛长的边仔迄个小毛长啊，要17档。伊即个花东，伊讲10档，吼，而且还佫一个对玻璃要贯穿，吼，贯穿中央山脉，吼，国道6号对玻璃延伸到花莲8000亿。我首先要请教着钟老师吼，可行性，啊，你交通专家啊，李老师嘛是吼，你来看，即个可行性在哪里？或者是讲无咯，要研究有可行性进程，爱先研究，会当研究可行性无？是毋是安尼想？我吼是咧讲吼，其实吼，咱所有的交通的建设的，伊拢是头拄讲的钱拢遐济，对不对？啊，你本身我做交通建设，我所有的我要做这个建设，咪讲我干要做这条路嘛，我是要为着这个环境未来的发展，这是较是重要嘛吼。所以我若咧做这个计划的时阵，我咪讲干那讲哦，起一条路啊，你看你阿毛土用敢要起起来？无，我来看到底你这个环境，你是要甲发展成什么什么环境嘛吼？啊，人会住偌济，所以我会去做遐可行性的评估。可行性评估要做，其实大家拢讲啊，敢要讲可行性评估过就过，无嘿，其实吼，伊搁爱去做综合规划，吼，综合的规划，伊对为都市的发展啊，吼，啊，我运输量是偌济，啊，搁环保，啊，搁环保的影响是啥物？上重要就是你在地遮的人民，因敢会当接受这样的即款的建设。好，所以其实一个这么大的建设，要入来这个所在呢，其实一定拢有一个评估的。其实吼，咱台湾吼，其实我做规划做足久的啦吼，比如讲做铁路这个规划，其实伫咧100年的时阵，即摆铁道部吼，伊嘛是做铁道局，伊有做一个台湾铁道网的计划。其实阮伫咧遮个一定面顶一定一个讲，我到底我是要做成什么的远景？好，什么做远景？对呀。好，其实迄阵啊，有讲过吼，是一个新外宽，一个新就讲我做这个什么全台湾的铁路，我会当互你一直讲去开会，啊，搁坐转来。好，其实。政府会当吼全国人民的一个水准，好，讲我是要愿意提供安尼水准出来。啊，毋过呢，我找这个，我嘛是我定这个水准了后呢，我是会去做所有我规划出来物件，而且上重要是啥？我毋是讲我干呢用一个系统哦，高铁来服务啊，我有做这种的系统吼，我会当代替，所以我讲这件其实这件地当代替。服务了真好，伊是上紧就复原的，伊即摆就会当正常的营运啊。那代替即摆最近搁买汉济车，嘿，啊，个路线搁改，你新车嘛走较紧。其实代替即摆已经会当服务同步，已经做够。啊，若代替会当做较好，你先一定要搁开上兆的经费，我搁要去。用一个你可能唔知迄路线你行对。我爱替钟老师吼，小来声明一下吼。钟老师讲，唔是反对讲恁后山人拢袂使有高铁，只是讲爱做可行性的评估，是毋是安尼讲？嘿，啊，而且因为阮做规划，阮一定会考虑财务的问题。这钱唔是讲吼，哦，拢老天就老咱是全民在负担这个钱，咱必须爱对恁后代子孙去负责。起这条路可能10年、20年，不过伊要营运是100年。你营运100年，你爱感觉你这条我敢会当，互伊营运100年，我会当互伊永远来维持落。我感觉上重要的是，我爱互阮后代子孙，互阮查某囝吼，伊也会去的建设。老师，我拍后问一个代志，咱即摆西部的这个高铁吼，啊有咧趁钱无？有啊，开始咧趁钱。西部2200万人，东部宜花东100万人。所以差20倍，对，啊会赚袂赚呢？你想嘛知嘛？你想嘛知嘛吼？我一条路要赚外国人的钱才会使哦。
啊对啊吼，啊趁外国人钱，啊毋过你无你讲，互我去东部，我要互遐个高铁的票价爱比西部低2倍，你敢要去？啊你讲不爱吗？对啊，想看卖咯。对吼，啊所以我讲评估最重要的，无。我讲啊，无恁这个国家大家嘿，你大建设啊，讲啊要开就啊开落，安尼，我讲全世界无人安尼做。我讲白，我感觉是敢若18刀练落去，开偌济就开偌济。李老师，你若想讲，你认为这可行性到底在哪里呢？拍摄我台语无好不要紧。首先，我从另外一个角度来说明哈。我觉得这一次应该讲说蓝白合去提这个特别条例哈，它凸显了震灾之后我们花东的交通可能是比较落后的了啊，它不够安全也不够可靠啊，它凸显这个议题。我相信他提的所有的草案内容，它的中间的执行性是很低的，因为10年就不可能嘛哈。但是里面特别去强调了有3个案子哈。其中花东快速公路，它是正在进行可行性评估，军队的进行已经在做了，8月份会提期末报告，到时候我们来看一看它的可行性评估是不是可行啊。但是另外2个国6延伸到花莲跟环岛的高铁还没有做可行性评估，这条路真正惊人呢。所以他在草案里面有特别讲，他有某一条里面特别讲，他要进行可行性评估，但是他要在10年内建设完成。这个就不合理了，所以我觉得他们提这个案子啊，凸显了怎么样去凸显交通平权，花东的民众怎么样去享有一个安全可靠的交通，变这样哈。所以老师，你的意思是讲，伊其实是人的，就要亚基军啊安的意思啊，你啊？对，凸显看看我们中间可不可以找到一些平衡性的方案，比如说从这3个案子来看。我觉得环岛高铁，因为那个时间太长了哈，那我们一段一段做嘛，一段一段评估，那个时间就。那另外呢，国6延伸到花莲，它是非常困难的，看起来连我们所有的建设哈，大概至少要8000亿啊，然后呢，它时间会花得很长，大概连建设就需要22年，初步的评估了哈，所以它全程要38年，所以10年内绝对不可能嘛哈，所以我觉得它凸显这个草案之后呢，我们会不会找到一个平衡性的方案？比如说，首先花东快速公路就可能会通过，因为它至少要有一点交通建设嘛。老师的意思是讲，伊先吐基地吐到下起安，或者救来。对，因为我们现在有一个迷思哈，因为选举的关系啦，我们都提了很多交通建设。那以前只要是西部的建设，我们的可行性评估都是过的，比如说高铁延伸到屏东。高铁延伸到宜兰，其实它可行性也是不高，但是我们可能为了要达成我们选举的一些承诺，它就变得可行了对，所以变可行。老师，你认为讲因侵来还有这个亏的啦？对。然后所以我们的可行性评估现在看起来已经政治凌驾专业，因为它真正如果不可行，我们通常为了要达成某些承诺，就会让它可行。比如说我们这样讲嘛，高铁延伸宜兰。它绝对不是一个好的方案。我们现在如果要改善我们的铁路，它只要做直铁就好了。北宜直铁就可以达到所有的目的。但是高铁延伸到宜兰，它变得可行。现在已经准备在做综合规划，做环评了哈。那如果我们高铁延伸到屏东，延伸到6块厝，绝对不是一个好的方案。我们如果延伸的话，应该尽量延伸，看能不能直接延伸到潮州。将来说不定是一个比较好的方案。可是我们为了要高铁，你讲的这么有得改不？我觉得要改很困难的。你执一下，对，很困难。但是呢，我们的目的是说，屏东跟宜兰都要有高铁，这是一个承诺。所以我们很多可行性评估呢就不够专业，它就变得非可行。政治问题，非可行。所以我一半来宾都加这个政治评论家，你是这样？你认为这个前因后果安尼出起来吼？到底这报章调啊，伊即摆咧做这代志是虚的还是实的？还是讲我妄吐，我吐3粒会当扣1粒，我就赚掉。我的看法是，嘛是虚的，嘛是实的啦但是总结来讲，就是一个政治性的提案啦，的动作啦拄只这个李老师有讲到确实啦，你宜兰、屏东都拢有啊
当然伊要求我是安怎花莲、台东袂使有吼，伊的想法是安尼吼。啊，佫一项咱一个来讲吼，确实因为花莲吼每一摆甲迄个年节啊吼，大家一票难求嘛，哦。啊，大家感觉讲啊，是安怎袂当解决的这问题？台湾即摆才进步啊，先进国家吼，他会敢无都解决大家即个出行的即个困难吼。当然，这拢是一种较情绪性的吼。啊，佫另外一个角度来讲，是安怎讲做政治性的理解即个提案吼。因为第一吼，花莲长期吼拢是国民党伫执政，佫较具体来讲是拢是因国家伫执政啦吼。啊，比如讲做迄个水插不进、水泼不进啊，这个的一个所在哈。第一就是比如讲，伊会认为讲是不是因为安尼关系，所以你民进党执政的中央你都无重视我。第一项，第二项是讲另外一个较客观的条件来讲，花莲的人口30几万，我较算起来都占台湾的1.4%啦哈。那拄则你讲的讲宜花东加起来100万，其实宜兰交西部的连通吼，较济，较济。你若讲起来，台东甲高雄、南台湾的连通嘛真方便，讲起来是花莲啦，花莲的，但是花莲做长的嘛吼，做长的吼。所以呢，这因素吼，啊，佮即马迄个卜君奇啊，伊即马已经难定互伊做个总召啊吼。我你看我认为讲伊提案这出来，我感觉我讲政治性，我除了我拄则讲的这个背景以外吼，我相信还佫有两个原因啦。两个原因第一项就是讲吼，因为吼过去这8年吼，民进党完全执政哦。啊，这个在野党哈已经吃瘪了很久哈，意思就讲啊，以这个民进党哈，伊个用安尼碾压式的这个立法哦，伊感觉讲今日我来到报复的时间来啊，我就展示互你看哦，这种的吼，这有一种迄个把人一个迄个怨气要疏解出来哈。第一项免疫负债共款。第二项吼，佫一个原因吼，我认为因为傅昆萁吼，伊交大陆的交流足侪吼，可比讲。贵州、广西哈是交花莲的来往的这个，尤其是广西哈是交这个花莲的合作交流的对口哦。大家知影哈，中国的高铁甲这个高速公路啊，贵州建设哈是大家印象上深刻的。拢崇山峻岭啊，拢山坪啊哈，要我都去安尼哈，一去做你是认为讲啊，人都我都去啊哈，啊是咱无法度。哦，甚至讲伊会认为讲，到时花东这个铁路啊，是讲迄个要做，你讲迄个中央山脉啊，什么问题吼？摕中国的模式来做，我感觉这有可能的，因为伊的引进也当用的团队啊，等等来去讲吼。好，我即马是用来思考讲，是你讲伊文堂呢？不是，我了解，因为贵州、广西我也去过真侪摆，我知影因迄个情形吼。但是讲实在啦吼。台湾确实交中国大陆的这个建设的环境、政治环境无共款啦。伊迄个所在吼，第一吼，咱先莫讲伊这个可行性的工程安全，迄当然也是爱重视，毋管什么体制哈。但是伊人的所在，伊要拆厝，伊要开路，足简单的啦，一个位咧就有啊。咱台湾倒简单，讲实在哈，是安怎？所以你这讲10年来吼，都爱起好吼，这个呢，全世界可能跟中国我都做会到啦。啊，伊做会到是有迄个体制到我到。哦，迄无需要去欣羡吼，因为是伊的体制，咱的体制。铺排讲要中国钢电公司来我无骗你哦，毋是无可能哦。你后阵过来了后，是执行中间变做国民党执政啊。啊，伊即马卜君奇伊伫国民党的角色啊，这种可能是存在啊。讲实在话，你讲实在，这是存在的。为什么？因为咱客观来讲吼，你要那10年来去做这个环岛高铁，我就想讲吼，人水树起一个隧道吼，你38吨呢。是嘛？啊，拄则嘛有讲，拄则迄个老师吼，咱这个钟老师嘛有讲着吼。你还阁考虑一项，就是讲吼，你花莲是发展观光，还是要啥呢？你难道以后还要做什么？还要把什么工业区都吸引来？人口很多吗？花莲观光，你这个交通建设要跟它平衡啦。啊，另外一项就是讲，真济是希望你观光客去后爱大地要消费嘛。啊，你交通环岛安尼落来时，讲实在对花莲人嘛，无一定好呢，无一定迄个啊，过一啊，过一项讲实在啦，地动啊，地动这是花莲天然，这上帝无度的啦，这已经你对于叫上帝甲改变啦，这要哪改？更加过一项台湾的风台吼，有几成拢是为花莲先触地的呢，对吧？即嘛拢爱考虑咧，所以讲吼，你看。开发遮久啊，你莫讲东部西部啦，偏东部来讲吼，宜兰的面积较小，伊的人口是来比花莲较济。花莲是全台湾是不是最大的？第2大嘛，哦，除了这个南岛以外，可能也算是第一大的款啦。我记差不多4000几平方公里，是安怎看即马才33万人，
唔是讲迄个大家拢不同，迄是天然条件、天然的这个困难伫遐。好，不要紧，但是我同意哈，拄则咱这个李老师伊讲法，这是一种刺激啦。这款刺激完有意义，有意义就是讲，包括讨论嘛，包括啥呢？包括台铁哈。台铁是毋是会当搁较好的一个改善？可比讲，即马台北有树那，这个班车啊，吼，等等的这应该要有空间的，但是要取舍啦，你必须要取舍啦。啊，因这样呢，互人重视着讲花莲的困境的困难啊，这嘛毋是讲完全无意义啦。好，安尼我请教蔡老师哈，蔡老师你跟我们赞同讲，不管是用政治性的宣示，讲我替后山人争一口气，还是讲。我真正会当取得这三个条例互过关，你认为这可行性会使吗？我是感觉讲咱台湾的交通建设啊，吼，拢毋是交通的问题，拢是政治的问题啦。对啊，这自以前较即马吼，其实拢是安尼啦，吼。所以咱我会记得我讲，我差3个月之前吼，我去日本的四国，吼，咧四国的南部遐有无吼？其实遐也无高速公路，吼，无啥物。讲啥物高速的铁路，迄拢无啦吼。我就问遐个人讲，你敢有想要爱即种建设有无？伊讲有无吼？伊讲我无爱吼，因为吼较歹搞的所在，人较会来遮大，你知无？所以这就是讲，咱到底是要爱啥物？咱爱花莲台东是要爱啥物的环境？所以我感觉讲这是爱有无吼？咱台省爱先思考的问题啦吼。所以。咱即摆讲，迄个北军旗有无？伊为虾米要伫个这个时阵要来提出这样子的提案有无吼？我感觉这是虾米？这是政治的问题。吼，为虾米是政治的问题？我迄个大概较地东过，大家拢讲花莲爱安怎，台东爱安怎，交通边关，对，拢爱安怎。其实有无吼？咱台湾遮细有无吼？每一个所在。经营拢无共款，你要爱做甲平权，有无吼？其实是话真困难真困难嘛。咱讲为什么有的咱台湾遮尔细，为什么有的所在有无吼？公车遮尔济，有的所在偏乡有无吼？拢无啥物公车所以讲你要做甲有无，拢要共款。其实这是无啥可能啦吼。所以我足赞同，就是讲伊提出这个交通建设这个3法，就是安怎？就是要，伊绝对有伊的目的。伊的目的就是安怎？就是讲，你一定爱有无吼？我感觉是花东快速公路，这较有可能啦。因为咱即马咧抒发改啥物有无吼？咱拢渐渐地要做这嘛吼。其他迄环岛啦，甲迄个国道6号，这拢是无啥可能。我感觉这是有无吼？这是伊要提出伊的筹码吼，要讲爱安尼政府讲，你袂使你3个拢否决，你绝对爱互我做一个。所以我感觉这是背后的一个目的啦，另外还有那个北军旗啊，伊即摆有无吼？伊做总召了后，伊即摆伊后一个伊的政治的目的就是安怎？伊要选国民党的党主席嘛，所以一定爱有伊的啥物？伊一定爱有伊的迄个政治的迄个实力，所以伊即摆来画，伊就是讲，我即摆来画这，我也做到有无吼？这嘛是伊的啥物？政绩。伊的政绩啊，所以我感觉讲台湾的交通建设吼，拢毋是交通的问题吼，拢是啥物？拢是政治的问题啦。所以伊即摆甲这个问题用出来，看你民进党要哪接招吼。我就感觉讲，这钱毋是讲1块2块，你看迄个民众党的迄个黄国昌啊，有无吼？伊嘛是晓讲嘛吼，伊讲伊虽然支持这，伊修正案，毋过伊。无赞同讲你用特别预算来做呢，吼！你要逐年去编预算，咱来看咱即摆的预算，你逐年去编预算，你讲这10年做会到吗？100年嘛做袂到，对无吼？所以我感觉讲，这就是安怎？这就是政治的问题，就是甲即摆有无吼？就是蓝绿之间的一个什么的一个互相的一个政治攻防啦，就是。但是这吼，小等我要请教2位吼，就是讲，这哪能演变落去？上后尾你决议了后。我行政院无法度执行，我要请求总统来甲你服役，服役了后，我会当来计算你国会，这刷落来是
是政治危机哦，吼，而且还佫有其他的案哦，唔但这3条案了哦，其他有这个案，小等要请2位哦来就是做一下分析。但是咱转来到这老师，咱就讲吼，真侪方法、真侪工具会当来处理嘛，吼。譬如讲，即马代替我所知的吼，我有早起也有传这资料2位来看。其实即马代替吼，上大的问题就是有啦，你就是树林啊，甲即个7堵吼，即车辆啊，足侪都无通小险车啦，吼，尤其吼，你若加开一班拄鲁久的即个往东部的车吼，我差不多要停超40分钟，区间车袂当驶，吼，啊，逐个万分万点来在所难免，所以有人就讲，啊，无你就以后要去花东的人，你就一律在南港就车，吼。但是这问题还佫无法度解决，因为啥物呢？因为苏澳甲宜兰这之间吼，真侪站体吼受损，无法度小险呐。吼，你上无爱600公尺弯道吼，啊有当有这你咧慢车你小避者，啊吼快车吼紧过去，迄若无效。啊，第二，咱149公里花莲到台东，迄路迄轨道啊，啊佫无双轨呢？敢若40几公里有双轨安尼呢？伊讲吼，无啦，是因为货车吼拢动咧，货车的行车速度敢若一半尔，啊，定为了要载这个水泥啊，拢一直苦啊等甲安尼等无人，所以拢会万分万点拢是因害，吼，啊刷落来，啊佫有咧哦，啊佫讲吼，讲恁这后面吼拢先用电气化，无前做双轨，但是看这代替，难道拢无读壳无去想吗？到底是安怎？无，其实哦，恁对代替的改善，这几年一直咧做啦。其实双轨化已经是拢是既定的政策，好，即摆是拢咧做嘛，哈。所以电气化做咧得做双轨化，南回嘛通啊嘛，嘿啊，所以刚刚头拄仔讲啊真好嘛，代替即摆伊的新车拢入来哦，新车拢入来嘛，对无？好，所以呢，其实一摆载较侪人啊。伊即摆以前的普悠玛猫即摆八车即摆已经变12车嘛，而且即摆新车的效能嘛是较好，所以其实代替你也佫加一寡线型吼，头拄讲的嘛，线型啊、双轨啊做好，其实代替会当去服务。老师，我一个数字哦，应该讲吼，这4项若讲改善哦，会当完全改善。本来对48班厝，一工会当到384班厝呢。这个数字我唔知是安怎算的啦吼，系按过对，按过吼，按过我就讲吼，班厝都是我路线的容量会当起来，上重要是北部这边嘛吼，所以北部这边那其实头拄李老师在讲嘛吼，恁即摆在研究高铁加宜兰嘛，其实迄是路线压直，所以你用代替还是用高铁，其实拢会当做好用共款。嘿，对啊，所以啊，毋就更较俗，那更较贵的啦啊。好啊，所以我就讲嘛吼，我大声讲这个好啊。其实吼，恁即马下款的好看一下，好这个好。即马你若讲，你来看吼，恁即马代替咧服务的吼，其实上远都是台中甲花莲。好，啊！你即马敢用即马的系统落去行哦。我咧查代替的迄款班表嘛吼，伊的时间嘛吼，台中甲花莲呢上紧嘛是200分钟就够啊。好，啊！你若讲真啊，讲头拄仔讲恁家迄款的就宜兰县迄边吼，甲亚直嘛吼，甲厝直，伊都是剩差不多50分钟，40分钟就够啊。嘿，所以差会省50分钟落来，所以差160分钟，160分钟都是无甲3点钟，3点钟180分嘛吼。无啦，但对出门掠去差不多3点钟啦。对，3点。所以一般咱来讲吼，一日生活圈就是讲我伫个嘿3点钟吼来回啊，我搁开一下会嘛吼，嘿啊，搁从中你搁差一点钟，你会当一工会当来回，好啊，所以咱若爱检讨起来，其实蔚蓝平落来，伊若差不多270分钟，好，所以我讲嘛，你的代替若路线搁小可甲搁改善一下，好，伊的车拢会性能嘛好。其实要伫个南部吼，蔚南部过来4点钟到嘛是有可能的。所以基本上来讲，应该是讲即马代替的服务的效能，其实已经是算袂歹。啊，毋过我感觉上重要吼，就是爱讲头仔讲的花莲到底，花莲甲台东，伊本身就是一个观光的城市。
所以你到底是要讲我是爱一天来回对，还是讲我是做3天的旅游圈，这是上重要嘛吼？你若甲人留落来，我才会当住在遮，伫咧遮消费。你若讲一天来回，啊，所以为什么宜兰的看罗东夜市上出名就是安尼嘛？你去一天下暗时就去罗东夜市食食我倒来，包包就转来。所以我讲重要，我即个运输建设，我咪讲头拄大家讲交通边缘。交通边缘面讲，我有高铁，你就爱高铁，毋是？咱的交通边缘讲是讲，我有互一个人有当移动的能力，所以阮咧讲的是讲，我有安全的服务，我有人有行路所在，我有一个安全的交通环境，我的囡仔会当坐车出去读册。我的老人有人啊，这是拍票拍会到。对，无，这是咧拍票，迄咪交通边缘，迄个毋是交通边缘。我就讲，我是基本的服务，基本的服务在交通边缘。啊，你讲高铁呐，讲到交通边缘，我讲全世界，你要去南上讲交通边缘。高铁呢？对，美国拢无。所以我讲这个，哎，侬讲国家咧，对不对？讲这个交通边缘，我一定要讲一个交通边缘是一个基本服务的边缘。嘿，伊有互你的能力会当出去和社会接触，你会当去做工课，你会当去读册，嘿，你会当去看医生。所以爱思考这啦吼，是直接爱3医生对，啊，所以你即马你若搁较起来面顶，迄就是经济发展啦。好，啊，咱经济发展，交通只是一个元素，毋是讲一定的。啊，毋过我嘛要讲吼，咱上重要，你若讲看921大地震，上重要，你看日月潭，日月潭伫咧921大地震了后，伊即马是变成一个国际级的观光景点，所以你即马是要甲钱开个嘿几啊千亿、几上兆的钱吼，开个落个吼，我阿毛土家，还是讲你甲这个钱上重要是甲花莲一寡你较重要的景点，你真正好甲整理起来，嘿，咱就变成国际级的观光旅客，我感觉这才是上重要的。所以为什么讲，其实阮的交通建设上重要去想你即个。地方你是要发展成啥物件？毋是讲人有啥你就爱啥，应该是你有啥物物件，我会当含国际，我会当我含国际来竞争，我会当去吸引较侪人来我即搭佚佗。我感觉即摆应该是重要在想这个代志。是，李老师，他怎啊讲啊？其实吼，你也讲后山的人感觉心头足郁卒的啦吼。长久以来，那建设拢甲人袂比平的。啊，过去即个咱的准副总统萧美琴啊，当然也有做即个哪些公路啦，咧用海运吼，啊，即个海运嘛袂成功吼，啊，但是我咧看吼，咱即个有一个华东永续发展基金吼，有400亿呢，逐年拢偏预算呢，啊，到底即个钱要安怎用对着台东的永续发展，啊，乃至到交通，这中间安怎思考咧，老师？首先哦，我刚特别去强调哈，他们提东部建设的特别条例哈，它会凸显我们东部的建设的评估跟建设的流程，因为确实啊，我们东部的建设真的比较慢。以铁路来讲哈，电气化跟双轨东部都是最慢做，现在正在做电气化，双轨电气化完了以后要做双轨，但是这个就会牵涉到我们的铁路容量在东部是完全不足的了，必须要常常都要停让，所以班次也会比较少，也会比较慢。所以呢，我觉得他们提这个草案哦，也会凸显以后东部建设的评估建设的流程要加快。哦，我们要比较嘛哈，东部跟西部中间的差别嘛。对，比如说你的双轨就要赶快做啊，对哈。然后我特别去讲，刚刚钟老师也特别去强调哈，其实我们东部哈，从这个台北就是从南港、宜兰、花莲、台东到屏东这一段呢，其实坐快铁就可以了，就是由台铁的快铁系统来服务。但是我们政府的所有的说明要把它讲很清楚，我们会因地制宜去看一下我们东部的这个地方呢，可能我们不坐高铁，但是我们会做成快铁，它绝对是电气化双轨的系统，然后它的车速呢大概可以快到130到150公里，它时间也会缩短嘛哈。那这个建设就牵涉到刚刚主持人讲的哈，我们北宜直铁从南港一直拉到我们的宜兰到罗东之间，哈，用这个东部的铁路呢，就尽量由这边来做发车，然后呢，我们原来的台铁的北回线，它的容量就空出来了，
所以它也这个月台的影响也会降低了哈。所以很多问题我们做了北宜直铁之后呢，大概大部分的问题都可以改善，哦。然后我们再来看一下我们中间的这个从这个罗东到从苏澳到花莲到台东的铁路可以怎么样来做改善？那这样的话，整个东部的铁路建设就会比较成型了。老师，我突然间想到一个问题，你讲这个地铁吼，台北甲这个不管是南港到宜兰的地铁，迄才起起来才做好才几档。这个时间绝对比高铁要来得短，因为它规模比较小嘛。对，我意思是讲啊，即摆就未付起，啊，就看多一个当解决问题进来做。对，其实最好的建设就应该做北宜直铁，因为台铁的系统就会把它整合了嘛哈。然后呢，当然原来北回线的铁路的问题也可以改善了，比如月台这个比较少，停让要比较慢。然后呢，这时候我们再来加快我们从这个苏澳到我们的花莲，甚至到台东的。利用我们的铁路的建设，因为电气化双轨都做完了之后呢，它就变成一个快铁，哦，这时候呢，从台东再连到屏东也可以做快铁。但是老师，你对后山的这个料想还是远景吼？你认为你建议是一日生活圈，还是3日旅游圈较好？你认为呢？我觉得都可以。我们让民众去做选择，但至少我们要有一个快铁系统，不然东部跟西部差别太大。我觉得至少要把那个差异能够缩小，对，心情不平衡嘛。而且我们东部的建设评估都很慢，哦，所有建设都很慢，跟西部建设比起来了。当然我们的理由就是因为西部的人口多啊，我们就要快点来做建设，所以东部的民众他的感受一定是不好的。哦，但是就政治面吼，理事长，你认为讲照顾到这个譬如讲发展较慢的所在的人？在预算啦、编列啦，还是建设顶头，这按怎思考咧？这有当时不管是执政党也好，还是反对党也好，拢感官拢会变做安尼呢？当然啦，这是真简单的数学嘛。这嘛无一定讲是伊讲我做因为选举吼，所以他安怎？电气化10大建设是蒋经国迄阵啊做的呢。啊，是安那西部拢已经做好，花莲也无，迄阵啊是国民党执政啊。啊，真简单嘛，因为迄个所在拄则讲了无毋对啊。你西部的人口也好，工业也好，迄是重镇嘛。啊，东部无较优先啊，人口啊各方面甲地理条件无共款嘛，哦。啊，但是咱拄则讲咧哈，虽然即个的即个冲突也好啦吼，也是讲即个议论吼，其实嘛毋是讲完全无意义啦哈。拄则两个老师讲，我感觉拢真好。即我们加强咱来认识。东部的交通的问题哈，本质在哪里？免来迄类啊，我嘛认为讲，虽然因人口较少，选票较少哈，但是因的权利嘛是一个重视。但是咧，这个重视千万唔当为着一时之快哈，结果所以去害掉哈。啊，当然前提是讲要有可行性，啊，个你的预算可以负担哈。我即摆就是讲，我即摆你甲看就是讲哈，最近以来，那其实咱节目已经最近拢讨论一个即个会期的立法院的代志哈。这中间真出名啦。你跟我讲这3个总调较换换起来。不是，我要讲的是讲吼，因为咱大家我因咱台湾的咱民主算讲是咱的时间无讲介长啦，大家会去看去学吼。我是想是毋是即马国民党除了讲因即马将脆弱的多数吼，想要来做一个即个抒发前8年的怨气。出票啊！另外一个是毋是因为看到美国的国会，你感觉美国国会足大的，能力足大的，通过一个案啊。一个是参众两院哈，你总统提这个否决的话，我只要是3分之2通过，立马是拢按接受哈。伊可能拿来做比较啦哈，但是讲实在，咱的宪法、咱的制度唔是安尼啦。咱的制度吼，袂使完全用总统制的角度来看。而且美国的总统制哦，伊迄个国会对这个总统的限制啊，后来发生了很多的弊案也有关系嘛。一建一个水门啊，还是讲越战啊，有诶无了，国会了通过一寡来限制哈。好，我即摆讲的意思讲，其实即摆不甲安尼吼，除了呢，我觉得也有它正面的部分哈。但是其实这个案的发展吼，我认为到最后吼，看起来我感觉民进党甲国民党拢咧演戏啦吼。拢咧演戏原因啊，拄则讲迄个啊，咱看戏就讲的哦。无，咱毋是，咱是评论家，咱评论伊嘛吼。我讲看戏就是演戏，就是讲，其实民进党吼，伫遐表现甲气急败坏做大细声。其实伊以后伊过来手段真济啊，你拄则讲了无毋对啊？
这其实叫咱宪法内底哈，这个行政立法的分权啊，这是违和的哈。这部分哈，不管这个你要提出大法官的释宪哈，宪法70条还是大法官的这个解释哈，我看这边讲391跟613号哈，这都有很多的空间要去谈。民进党党团啊，准讲要讲咩动作，你就去提释宪嘛。另外一个是讲行政院啊提出就否决嘛。哦，就否决复议，复议没过的话，找总统去合约啊。对啊，找总统合约啊，准无过啊，咱迄路就制度啊，改善国会，现在国会啊，所以我认为讲，唔是完全无可能哦。伊即马吼，伫演这个戏，民进党是你先咧留一寡小美本啊，伊留一寡小美本啊，你到时阵若准行到迄路的时阵吼，不管伊嘛爱去考虑这个问题啊。你固定选的时阵，还是国民党。然后变做啥呢？反正我我帮助民进党提早，免讲伊减3色就好啊。不是嘛？啊，搁一项啊，民众党敢一定要搁都提8色，对吧？所以这嘛是一个处理的变化。所以我意思是讲，咱的这个政治的这个国会这所引起的问题，其实有一寡途径哈，是当用，咱拄才讲的哈，制度性合约，也是讲行政院合约，也是讲民进党党团去提出。大法官的释宪哈，拢会当从这个案哈，咱拄则两个专家讲过啊，真济困难、真济窒碍难行的所在哈，其实都挡会掉了哈。所以我嘛认为讲，我嘛其实是我伫想讲吼，国民党应该啊真济专家会当来去问咧哈，啊现在拢无去问哈。我认为讲是毋是确实有影因原来是伫演一出戏啦，哦啊，咱就是咱不妨哈用看戏的角度哈。来看这出，来看这个政治。蔡老师，你感觉你还咧看戏吗？哈，对啦，我是感觉讲政治拢是安尼嘛，对吧？哈，啊，但是敢会演变到上尾要互伊啊变做讲啊不了改选国会，敢会行到这步？袂啦，我是感觉讲也袂行到遐啦吼，我是感觉讲有无吼，迄个总统复议有无吼，我感觉这是有可能有无吼，啊，毋过我感觉讲迄个国民党敢会讲。一直要安尼冲出来，对，啊，搁上重要就是讲，民众党敢会一直陪演戏，我感觉这是上重要的，吼，因为迄个柯文哲一直去讲财政纪律嘛，啊，你即摆这要开遐济钱，这敢有合伊的财政纪律的迄个理念，所以我感觉讲上大的变数就是讲，民众党敢会一直陪国民党伫遐演戏，所以我感觉讲双方大家拢是，我感觉这。花东交通建设3法，我感觉这是提醒大家讲，华人台东的建设足重要的，吼，我感觉这是上重要的啦，吼，就互大家知影嘛，吼，啊讲真是讲这3个拢要做吗？我感觉这是无可能啦，吼，以即摆的财政，以即摆的迄个可行性来讲，这流程嘛不对啦，对啊，啊所以讲我有感觉讲有无吼，因即摆就是我就是足同意迄黄老师讲的，讲这就是伫遐演这出戏。啊，毋过伊爱的是啥物？伊爱就是讲，你紧甲我做，我会建设有无吼？你紧甲我做，我要爱的物件，你紧互我。我感觉这是伊背后的上重要的用意。我补充一下，你对只讲话，是咱拢知影，叫做副总召的这个想法哈。你个想看咩咧哈？伊即摆伊这个总召是安怎得到的，安怎摕到的？伊先讲伊伫党内讲伊要选院长，伊讲伊要选，伊讲要讲选院长时，我就讲伊的重点毋是伊就是要总召，是要总召，这赶快的道理啦，赶快的道理嘛。增项武剑啦，系啊，志在沛公嘛，是嘛，这赶快的意思嘛。其实这最现成的理由，你看就知啊。哦，点破哦，那李老师，你来看吼，到底这个替代方案，譬如讲这3个啦，那是。环岛的这个高铁应该是无啥有可能嘛吼，啊，这个玻璃甲花莲这个贯通应该无会，但是这快速道路，这到底是啥物情形？甲一般的这个，咱譬如讲咱17号，咱西部17号是这种物件吗？还是其他的这个意思？它的含义应该是说，我们现在已经有苏花改了，打算要做苏花安。苏花改加苏花安就是一条快速公路，然后再连到我们的花对，观众朋友可能无了解苏花改对，苏花安这两个是什么物件？苏花改已经做完了嘛哈，然后他选了3个重要的路段先做，
然后呢，苏花安就把剩下的路段也做了改善，它就连成一条快速公路了。这时候我们在做花东快速公路，整个的宜花东就连起来有一条快速公路系统。我觉得东部民众大概比较希望看到这个，也包括一些民意代表，所以我觉得这一次的特别条例大家又凸显了，我刚才特别强调，花东快速公路的可行性就提高了，因为它要找到一个平衡的做法，就是说我们也重视东部的建设啊。其实如果原来的花东快速公路啊，因为它经过11个部落加上地质很脆弱，它的可行性其实如果是低的，这时候呢，我们利用这样子的草案就凸显了，对，凸显了它的可行性，就我们要把它提高它的可行性，对，就变这样。所以呢，它就变成以后它的说法就是我们利用苏花，这跟它对用对，苏花改、苏花安加上花东快速公路，就连起来一条宜花东的快速公路。那我觉得环岛高铁绝对不可行了哈，但是我觉得它这个草案也凸显了你要赶快帮我们做快铁，对啊，就变成这样。那至于国道6延伸到我们的花莲哈，其实它是有2个阶段的哈。第2个阶段已经通车，就是我们的国6，因为当初就是雾峰到埔里这一段先做，就是我们的国6。那埔里延伸到花莲是第2阶段，可这个阶段因为要穿过我们的中央山脉，它的可行性是非常非常低的，时间要花得很长。然后呢，成本要非常非常的高昂，然后呢，对于环境的破坏非常非常高，所以我认为国6延伸到宜兰是不可行的。将来要怎么样论述了哈，把这些重要的建设把它凸显出来。但是老师你头下讲，地铁，敢有可能翻案？我希望他翻案了哈。对，如果真的这个案子如果有冲击到的话。说不定能够去把它改成一个直铁，利用铁路的改善、台铁的改善，做成一条快铁。我们把东部的快铁做起来，双轨就赶快做。电气化双轨如果完成了，它的速度就可以提高到每小时150公里啊。东部的民众的感受应该会比较好，因为我们做铁路就会比较快、比较稳定，然后不会误点。因为我安尼问，其实是这超2-3个月，这2个月以来地动了后，我本来要去。花莲甲台东出差3天2夜，所以唔敢去。对啊。甲因遮商店啊、商家咧联络的时阵，讲大家救苦连天啦，拢无生意通好做。在因的看法是，因上好是有通生意通好做。这个对因来讲，因的生计上重要啦。所以呼应着老师他所讲的，伊个杀这个旅游狂，这个旅游圈啊，旅游权。甲一日的生活权，这敢有可能并行？讲这快速道路有通好你一日来回，但是我有另外一抓什么路有通好你来佚佗，佫较有料想，较有这个想象力较有远景的。譬如讲，我拢无污染排碳，拢减少安全拄安全呢？其实我讲咱台湾做交通建设，自我入来做这个已经30几年嘛咱的。国五嘛通车嘛，通车了，逐工在塞车，所以头拄会讲，你到底是要去铁路，还是要去公路？其实咱即马拢家己，咱的国土内底，咱拢经验嘛。所以真正讲后摆要做这个代志，其实咱拢有已经做过代志，会当来做检讨。这第2个，头拄讲的嘛其实我已经头拄讲过。其实即马台铁买新车，你讲头拄路线，即马电气化做了做双轨，即马已经拢在做啊。所以台铁的改善是一直在改善。即马台铁嘛是东部为通的铁路，伊上早来嘛通你的公路即马佫会登去，所以咱即马讲头拄讲苏花改，就是为所有加华联迄搭迄个隧道拍通啊。毋过你嘛知嘛，伊拍通。其实大家嘛是也是做台铁嘛，台铁啦台铁因为是款的铁路，咱就是较稳定，坐也袂晕车坐起来就较舒服所以其实台铁是东部上重要的一个交通建设，所以咱应该是甲台铁甲用个。即马你讲你讲我要去什么10年偌久的代志，我台铁就只个我身躯边尔，咱是应该是用台铁好啊。用这个交通的通路，咱来做华东的建设，我感觉这应该是上重要的啦。我感觉这上，毋过我嘛头拄我有一个补充一下，
咱讲头拄仔讲立法权的部分，拢伫算讲吼，伊乌兰，莫讲，伊提出来吼，啊是对阮遮专业的评估是拢无咧看遮物件。其实咱的行政权嘛无应该超过来影响阮的专业评估嘛。其实你来选举时，你会看到总统、行政院长四界讲啊，我要互你起啥，我要互你起啥。竞选的时阵，逐个候选人嘛是共款嘛。哦，我今要互你什物什物大建设，我要互你什物，其实这拢无应该，因为我甲你讲，大的建设本身伊的开的钱会侪，伊所要去协调的物件嘛是足侪，所以我感觉这拢应该是回归来恁做专业的评估，无应该是大家拢安尼要选举的时阵，大家都乌乱化。所以头拄老师有讲过嘛吼。我感觉是行政权本身也无做了无够好，所以今日我立法院要做到立法院的这总召，我嘛来补这出嘛。好，所以我就感觉讲，我本身咧做这交通规，我感觉咱应该做一个负责任的一个建设。好，咱会当做这个建设是这个地方所需要的，咱嘛共款，我做这个建设，我起20档，毋过我爱互伊伫咧面顶服务大家100档，我应该是爱伫咧为我的子孙会当负责的。你看起来已经进入一个恶性循环的了，意思对吗？是啊，你这是一个缩影嘛，吼，你任何的拢会啦。但是当然啦，我来另外一个角度，因为咱毕竟吼，咱是民选的体制啦。民选的体制有一个好处吼，就是讲虽然吼一寡的代志的冲突来对立吼，但是毕竟吼一定期要改选啦。哦，最后也是爱互民众来做一个裁判。啊，做裁判的时阵，这个过程中啊，大家每一个包括拄则讲的行政伊吼，咱大家咧讲，屏东啊甲宜兰的这个高铁本身是毋是有政治化的思考？大家嘛爱去想嘛，哈，对吧？哈，当专业拢提出很多替代性，可以不必这样，可以不必那样，你非要这样，那就种下了今天。哦，当然啦，虽然是安尼无毋对，但是你若弄做一个比较来讲哦，花莲也是有一个特殊性啦。啊，特殊性，咱拄则讲，就是可比讲，就算那个快速道路哈，迄个所在地动落来吼，迄清水断了，迄个所在迄边来克服，迄嘛是一个问题啊。一直拢，我是讲这个地理的这个条件吼，花莲开始是较歹啦，较挑战较济啦哈。啊，这爱承认啦，爱承认。啊，无你不要以为真的都可以这个人定胜天啊哈。啊，天灾来的时候你就逃不了哈。哦，这嘛是爱个列入考虑啦。蔡老师，我是感觉讲，咱爱去思考的，就是讲，咱要爱啥物的环境，咱要爱啥物的交通建设啊吼。我即摆个报关期，互我想到一个，就是迄。日本的田中角荣有无？伊嘛住咧后山有无吼？啊，伊咧选举的时阵，伊就讲有无吼？我也选调议员吼，我要互东京到尼加达这条有无吼？我要互通，嘿对。啊，结果呢，有伊才是做到啊。啊，毋过呢，迄条高铁较即摆还袂趁钱。你看哦，40-50年啊。伊迄条的高铁，较即摆也袂趁钱吼。啊，日本吼嘛是甲咱台湾共款啦，一寡政治人物哈，伊嘛会安尼啦，拢是要，嘿啊，就是讲要爱伊的迄个交通啊、政治的机票就对啊吼。啊，即摆这都是日本即摆有无吼？伊的财政的赤字全世界相关，吼，伊的 GDP 的2%，吼啊，所以讲这敢真是咱要爱的，对无吼？咱的钱。拢爱什么？咱后摆拢，咱后代子孙拢爱行的呢，毋是讲我即摆咧开拢免行的吼。所以就是讲，咱要爱啥物的建设，真是有无吼？可行性的评估真是足重要。啊，就是咱即摆讲的讲，这建设3法有无吼？第立法院10分钟就过啊吼。啊，钱要倒位来？我感觉讲这是咱大家需去思考的问题啦。是啊，这吼，虽然我要请教两位吼，上后尾你若是。讲就讲啊，他早讲起来感觉就是花莲甲台东上重要代替，爱先处理好，吼啊海上的交通敢有可能性？吼，尤其我所在代替真正在花莲甲台东哦，常常受到这货运的影响，无得闪车，啊货运佫行遐慢，吼，人咧讲啊，伊叫做移动的障碍物啊。敢若驶一半60公里、70公里安尼啦，
就慢的，有当伊50公里，啊，搁一直等，这有当好彻底解决无两位，老师。其实吼，海上的运输的部分，本身伊的速度就无紧，吼。其实你看迄款游轮吼，其实的速度拢无公路甲铁路的紧。啊，第二个就是因为咱有东北季风，所以寒天的时阵，其实伊的海涌会足悬的，所以伊就无办法去营运嘛吼。这就是为什么咱是一个海洋的国家，啊，毋过咱的海运吼并无讲嘿无海兴，所以伊嘛是有限制啦吼。啊，而且因为伫咧东部伊的海环吼，那个条件其实无遐好，嘿，所以要入来内陆的时阵啊，较无遐简单，嘿，所以我感觉用要海运，你若讲做旅游会使，吼，旅游会使，啊，毋过你若讲要做一般的运输，我是感觉较辛苦啦，较辛苦，比咱的铁路较辛苦。所以你头拄有讲过嘛，吼，其实台铁，你讲要，恁头拄拢讲个几千亿、上兆的嘛，吼。恁头拄讲台铁，你若讲要搁加一条，加一个轨道，算100亿个就会使。100亿，对，100亿就会使嘛，吼。看一个书面的记录，讲他200亿。对啊，所以你何必我开100亿去做这个，我感